明把刚刚的那个全部折线图这个范例哦，那我是希望能够把它改一下，改成全部折线图二，这个二啦，我不知道取什么名称，就干脆的话把它变成左右两个。那当然，这个其实你可以分析一下哦。其实啊，你要改的话哦，你可能就先分析一下哦，就是它到底有哪些差异。那这个差异的话呢，其实就是将来你要去增加变数的地方。像我们刚刚增加两个变数嘛，一个是 k，有没有？k 的话呢，其实用它来决定你的坐标位置，一、11、21、31。那其实说真的哈，k 这样的写法不见得一定用 k 啦，而且是不是一定要加10，这个也不一定啦。反正你只要能够满足一、11、21、31这样的需求就 OK。所以我刚开始想的，我反而想的太复杂了，我还用一个很复杂的公式得到，但后来发现不用啊，来一个 k 就好了嘛，加10加10。哎，对耶，我怎么感觉我变聪明了？我刚开始感觉自己想半天，终于想到，觉得还蛮开心。后来发现，哎，写这么复杂干嘛？OK 哈，所以写简单一点。我觉得程式好像会越写越简单，越直觉越好。所以我的写作风格啊，慢慢就比较倾向，就是说程式越短越好，然后呢，逻辑越简单越好。OK 哈，那有这个目标啦，所以之后你可以再修改哈。所以有些版本其实已经改了很多轮的哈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怎么样符合这样的条件？所以其实你可以分析嘛。基本上的话呢，它就是说呢，第一次的话是怎么样？第一次的话是在 M，第二次的话呢，那就是在 R。所以它有一个部分就是说，如果假设还是 for i 好了，for i 等于一到十，有没有一到十对哈？然后呢，我们假设是一就放在左边。假设是二的话呢，放在右边。那一跟二是什么关系呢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哎，有没有？所以也就是你可以看到有一个规则，就是如果它这个 i 值它是奇数的话，那就放左边；如果是偶数的话呢，那就放在右边。哎，所以其实是可以用奇数、偶数来判断它是要放左边还是右边，这个我想到的哦。刚刚也有别的方法哦。OK，所以呢，我就想到哦，有一个运算值叫 mod，MOD 啦哦。MOD 的话呢，就是什么除以多少的余数。所以如果 i 当 i mod 2的话哦，假如它的值等于，哎，如果等于一的话呢，那表示它是奇数；反之的话呢，那就是零就是偶数。OK，哎，所以我就用这个方法来判断左边跟右边。哎，所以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得到第一个，就是左边跟右边的一个解决方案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一样就是说，之前是每一个都加10，可是我们是当它奇数的时候加10，有没有？不要让它不能跳下一个。当它是偶数的时候呢，再把它的列加10，才会跳到下一列。哎，有没有？所以要怎么改？哎，大概有一个想法了哈。那我的想法大概有一个初步的想法之后呢，接下来就开始写了。这个是写完的了哈。不过写完其实关键就是这个地方，i mod 2等于一做这件事情，反之做另外一件事。那程式如何写啦？我写一次给各位看哦。贴得掉，一直接拿刚刚这一段嘛，复制，然后贴到底下。OK 哈。然后呢，把这个名称不能一样嘛，所以把它改成叫全部折线图二，OK 哈，第一个，所以哦，复制贴，贴过来之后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刚刚讲过左边跟右边的道理，左边右边嘛，所以呢，左边跟右边如何去决定呢？那接下来的话，当然我就是在这边加上一个什么？加上一个判断，判断如果 i 的值，假如是奇数的话，所以在 for i 等于一到十，enter 一下，enter 一下，然后按个 tab 键，打一个 if 了，判断一下，如果 i 它的值除以多少的余数，除以二之后的余数，i mod 2等于一的话，那表示空一格，打一个 than，然后做什么？
一般习惯会把逻辑先打完 ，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End， 打一个 Else 就反之哈、哦，然后 Enter 两下再打一个 End if， 所以我会先把那个逻辑架构哈、哦，先把它先做出来，然后呢，这个 Else 上面这个地方就是如果它是什么满足这个条件的，就是 I mod 就是除以2之后的余数为1啦，那表示是奇数。哎，奇数就靠左，那反之的话呢，就是让它可以靠右，有没有？而且哦，还有个地方 ，A 的话呢，哈、哦，不能让它加十。哎，如果加十的话，我刚刚讲过有没有？你不能，哎，奇数也加，奇数如果加十换到下一列，就会变成这个一个啊，下一个它不会再右，它变成斜，有没有？变成右下，它跳了两列，不对，所以记得哦。诶，把底下这四行有没有？就是刚刚我们要输出表格的地方哦，两个都放，但是其中有一个不能有 K 加十，就是奇数不要 K 加十，所以 K 加十就是只有放奇数的话就放这三行哦，把它复制过来。OK， 然后记得哦，一般习惯是这三行哦，一般会再多按个 Tab 啦，或就是表示说。我这件事，这三个程式是在这个 if 的下面被执行的哈、哦，然后这四行的话呢，干脆就把它移到 else 的下面就好了。所以奇数呢做三行，偶数呢就是多做一个 k 加十 ，OK， 哎，那这样的话，理论上好像越来越接近了嘛哈、哦。那再来的话呢哈、哦，我们奇数跟偶数最大的差别就是说，奇数哈、哦，看奇数部分。那啊，不过还有个地方，宽跟高有没有？高一样是十，可是栏宽的话呢变五了，所以只要 width 乘上多少，乘上五。OK， 这个可能要改一下，不然的话太宽了哈、哦。那其他高好，哎，好像越来越接近，还有哪些地方要改？所以左边、右边、左边、右边 ，OK， 然后它会两个就加 k 等于 k 加十哈、哦。哎，还有另外一个地方要改，哪个地方呢？就是这个偶数的部分应该放在哪里呢？放在不能放 M 嘛，如果放 M 的话会叠在一起，所以偶数部分要放到 R、哦、刚刚有没有看到 R 的地方，所以这个地方把偶数的部分哦就改成 R。 诶，这样好像改完的有、哦、我大概是这样的推理、哦、好，那、啊、试试看好了、哦、如果这样 OK 的话，那表示应该就写，我试一下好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刚刚的这个旧的先把它删掉、哦、然后把它跑跑看好了，我也不确定、哦、所以、哦、我刚刚改了几个地方、哦、第一个就是直接从这一段接过来，然后呢在 for 回圈下面做一个逻辑判断，如果它是奇数的话做底下这件事情，然后这个的话只有差别是什么、哎、差别是它是放在那个、然后宽度一样5，偶数的话呢、哦，哎，这个好像找一个空白哈，不影响哈。然后呢，就放在 R 好了，应该是稍微改完了，我看应该 OK 的哈。那剩下来就把它执行看看，执行，看一下有没有成功。哎，没有成功，它变成怎么样？哎，它变成全部都在啊，全部都变在 M 的位置。哎，不对，我改错了。这个应该是改在这里才对啦，我把它改到后面了，不过因为它的那个宽度都一样、哦、应该这个是 M 才对啦、哦、所以这改错了，应该改这个 Left 跟 Top 就变改到后面了、哦、OK 好，就是 R Left 跟 R 的 Top、哦、记得哦，是偶数的部分改 哦、啊、偶数部分要多一个 K 等于 K 加10，你不能两个都加、哦、好，那把它删掉、哦、所以我们再把旧的图删掉，删图，然后再让它重跑一下，来看一下有没有成功。这个是美元嘛、哦、第二个人民币，欧元，日币，哎，有了，英镑，澳币，哎，有 ，OK， 那应该没问题了、哦、所以我刚刚的逻辑是正确的、哦、所以我在最后把那个、哦、关键的地方讲一下、哦、就是这个其实就拿刚刚这个来改，改的地方就是一个逻辑。哦啊、差别只有这个地方乘以5 OK， 那偶数部分的话呢多一个 K 等于 K 加10，
然后这边改成 R。哦，哎，其他有没有改？其他完全没有改，这样子就可以让我们的那个什么，哎，我们的本来是纵向的一栏哈，把它改成两栏了，好，两个，一个左边，一个右边，一个奇数，一个偶数，好，这样的话就完成。OK，好，同样的道理哦，请各位自己再玩玩看。你说老师，那两个好像不够看。我希望三个，一二三，那更甚者哦，哎，你说老师我要四个怎么办？其实哦，差不多意思，在末的地方改。如果你要三个的话哦，那一样嘛，把这个哦，把它再复制一下，哦，然后这边贴一下嘛，哈，然后这边把它改成三嘛，对，全部折线图三，然后呢，末的话变成末的三，末的三就除以三之后的余数。如果为一，那就第一个，哎，所以不过哦，可能会需要多一个判断，因为我们刚刚是要，哎，这个一或单数或偶数嘛，可是这边变成是一二三一二三嘛，哦，所以如果中间第二个的话，你可以直接拿这个 if 哈，把它直接贴到这边，并且在它前面加一个 else。是叫 else if 啦，OK 哈，那这边的话把它改成二就可以了。哎，如果呢它除以三的余数为一，那就放第一个；如果它除以三之后的余数为二的话，那就放第二个。那如果整除的话，那就反之。OK，所以其实哦一样哦，再把这一段再把它放到这里来，这两个嘛哈。那其他的话就分别把这个，宽度一样改成，应该是三个吧，哈，就是，三个好了，三，因为四好像太多了，四变12了，所以三三三，哎，那三三三的话呢，它还有什么呢？哎，它的位置这边一二三嘛，所以再来这个 P 一二三 P 跟 S，所以呢，你就是这个地方就把它改成 P，有没有？P 的 left 跟 P 的 top。好，然后这边的话就 S 了，这边就 S，那一样哦，只有最后一个哈，它被三整除的，一二三，最后一个呢才换到下十列，所以 K 等于 K 加十，OK，哎，这边 OK 了吧？哦，哎，我看一下，有这么简单吗？好啊，如果可以的话，那这样不等于有三就做出来了吗？你看一下。一二三，哎有哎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哎，对哈，那你说四个一样啊？OK 哦，就是再好了，我就不做四的话，其实就是什么，再把这边改成 mod 四了没有？等于一，这个等于二啊，等于 elif 又多一个了，哦，就是说呢 elif，所以将来哦，如果假设你要做多重的逻辑判断哦，请记得了哈。反正呢，第一次一定是 if，第二次就 else if，第三次还是 else if，最后一个才是 else。啊，你说中间能够有几个 else？无限多个，你可以。当然没有人弄很复杂啦，不过理论上你可以一直串一直串，就可以做很大量的复杂的一个运算。所以哦，是我就不做了哦。所以理论上差不多这个意思哦，试一下哦，全部折线图把它。改成二，哈，二的部分，这一段哦，我一样贴到云端上给各位参考了。云端的话，在这边全部折线图，这个我是有加一个向下追踪的哈。就这一段，哦，一模一样，哦，所以如果你要参考的话，可以参考云端白板上面的第八页的地方，OK 哈，这边。哎，不对，这个是啊，对，这个是二的部分。好，二的部分主要是这个地方加一个逻辑判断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回圈里面放逻辑判断这一件事情哦，其实是还蛮常见的哦。还有 K 加十这个，只有这边 K 加十哦，其他没有加哦。好，试试看哦。